看大家喜欢先铺同一个颜色，还是要综合颜色都可以。铁观音蛋糕挤上奶油，再淋上蜂蜜，口感清爽，适合作为夏日甜点。尤其选用木栅铁观音，带有浓厚烘焙香气，蜂蜜也是台北农场采收，在地食材，品质新鲜，还能减少运输碳排量。蜂蜜这几年在我们各区农会跟我们基金会的一个共同协助农友开始在做一个扩展的一个条件下，那相对来讲，这个品质跟产量的部分越来越稳定，越来越精进。台北市农地面积不大，着重精致农业发展，像是南港包种茶，带有淡淡花香，口感甘润，受到消费者青睐。台北市农会邀集茶农和蜂农，在花博农民市集举办台北州特色农产展销会，还有中南部新鲜蔬果，让北部民众可以一次购足。它可以建立一个很好的销售平台，来帮忙中南部的农民去解决销售的问题。然后第二个，我们是一个很好的市集，因为我们有严格的把关，然后也透过休闲娱乐带动我们的食农教育的推动。那我个人一直有个理想，就是希望说花博农民市集以后可以慢慢的朝国际型的观光市集去努力。农民市集贩售产品全都经过农药检验，做好品质把关。另外现场还有消费满800元抽好礼活动，包含液晶显示器等600多个奖项，希望能够带动买气，增加农民收益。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